抬头看，百货公司玻璃帷幕硬生生出现一个大洞，之间就是才刚复业不到1个月的台中新光三越，疑似因为东北季风、秋台共伴效应，在台中刮起9级以上强阵风，直接把新光三越8楼玻璃给吹破，来逛街的民众全吓一跳，窗户都被吹出来了。如果这种危险的话，好像要再维修一下。我今天来的时候，我还走在屋檐下，比较怕一点。好在玻璃破裂时没有民众经过，但风实在太大，连百货公司1楼的铁质栅栏都被掀翻。超强阵风，有路人站都站不稳，业者赶紧先用胶带补桥，危险区为拒码。业者调查，疑似是强风刮起异物，外力击中玻璃帷幕才碎裂。不过也因为新光三越中港店才刚重建完毕，还在保固期内，将尽快通知厂商修复。这回玻璃破裂，好在没有酿成人员伤亡。